34厘米，大家先记住这个数字，我们后面揭晓答案。你可能压根儿就不胖，甚至别人都说你瘦，但你知不知道，如果你的脖子超过了一个尺寸，你的心脏可能就危险了。是不是下意识的摸了摸自己的脖子？过去我们总觉得脖子粗是有福气，但最新的研究警告我们，你的脖子可能比体重秤更能发现你的心脏风险。为什么？不就是脖子粗点吗？怎么这跟心脏扯上关系了？问得好，因为颈围粗往往意味着你上半身的脂肪，特别是内脏脂肪超标了。你可以把内脏脂肪想象成藏在你身体里，包裹着你心肝脾肺胃的坏脂肪，它们不像皮下脂肪，你捏都捏不到，但破坏力惊人。它们会不断的往你的血液里释放脂肪酸，把你的胆固醇、血糖，甚至是心跳的节奏全都给搞乱。简单说，你脖子上的每一寸赘肉都可能是在给你的心脏增加负担。好了，最关键的来了，这项研究画了一条危险警戒线，非常的简单，赶紧现在就去找个尺子量一下你脖子最细的地方。如果你是男性，注意了，不要超过43厘米，还好我刚才量的是34厘米。如果你是女性，不要超过35.5厘米。如果你的数字超了，哪怕你的体重 BMI 完全正常，你都已经被列入了高风险人群。最可怕的就是这点，这项风险是独立于你的体重之外的。你可能看着不胖，但你的脖子可能已经提前拉响了警报。你肯定要问，那脖子粗到底会引爆哪些健康炸弹呢？我捡重点的说第一，心血管疾病全家桶，高血压、冠心病，特别是房颤，就是那个能导致中风的可怕心率。第二是2型糖尿病。第三，也就是最容易被忽视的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，就是打呼噜打着打着，然后气儿就突然停了。这个病会持续给你的心脏造成巨大的负担。当然，看到这儿你也先别慌，发现问题是解决问题的第一步。好消息是颈围是可以通过努力改变的。下面这份缩紧指南请收好，其实就是3件事儿：一是动起来，有氧加力量，别只练腹肌，要全身的燃脂；第二是吃得对，少吃高糖高油，多吃蔬菜全谷物，它们是内脏脂肪的清道夫；第三就是睡得好，熬夜就是在给你的内脏脂肪添砖加瓦。所以从今天起，不要只关心体重秤上的数字了，也多关心一下你脖子上的尺寸。这项研究来自英国金斯顿大学的科学家艾哈迈德·埃尔贝迪维博士和纳丁·维希达博士，发表在知名的对话杂志上。快把这个视频转给你关心的家人朋友，提醒他们也赶紧亮一亮吧。最后要提醒的是，这个视频只是针对这项最新研究的科普解读，不能替代任何医疗建议。如果有什么担心，一定要及时咨询专业的医生。